来了，来来来，哦，真的有，啊，来了来了，啊，终于了，终于，哇，吆喝，结果完全没感觉啊，那就好大一尾，哇，大哥，你好你好，哎，现在就开始凿冰了，哎，我们这地方好像感觉迂回千转来到这里，这是什么地方？在我们这边啊，咱这个地方叫冀东县下亮子乡南阳林场韩家吊厂啊，南阳林场韩家吊厂，对哦，这位置挺好啊，山清水秀的，这旁边你看到山清水秀在哪里？请问水秀现在都是冰好吗？那我们这选点为什么大哥选在这个地方？为什么不在那边或者那儿，选在这儿呢？然后冬天选点一般都是在选在那个水的朝阳面，挑选一下子，就像那个冰盆立布的地方，和那个底下气泡多的地方，咱大爷。那我们这边都有一些什么鱼啊？哈，咱这里面可垂钓鱼种有，鲤鱼，鲫鱼，草鱼，白鱼，奥方，完了白鲢，哇，挺多的。韩家冰钓场位于鸡西市下亮子乡的四排村。我们所钓的冰面区域近1000亩，钓场依山傍水，天然泉水冰峡而过，不乏大个体的鲤鱼和鳌鲅。由于冰水结冰，难免会影响到水下鱼的供养，钓点选在北坡的朝阳面，因为这个地方冰面有很多热胀冷缩形成的炸冰处，冰面下的氧气量会足一些，鱼的活性也会高很多。哎，大哥，我看这个，对啊，挺有意思的，我自己能试试吗？可以试试。对，来，这个就是我们这个简称叫冰凿，是吧？冰钻，对，冰钻，就直接，我看您就是这个手把字儿，完了他俩一起用力。哦，好，这样，好，哎，嘿，我一定要钻到那个水出来的那一下，但是这个得有多深呢？它这个厚度得在60公分到70公分，腿软，我有点后悔说刚刚那个话。-30多度的气温，冰面的厚度达到了60至70公分，在大冰面上凿冰眼，冰钻成一定的斜度，钻冰眼会更加省力。打好的冰眼两边高度也会不一样。在鱼饵上钩时，这样的斜面便于将鱼饵拖出水面，而一般凿的冰眼直径大概在20至30厘米。好累啊！好，来了，嘿，嘿，哇，好累啊！让我喘一会儿。我感觉它比我们之前去的这个地方它的冰都要厚一些，这是为什么呀？因为它这个是算是高原的嘛，基本上就是一个山顶上，哦，在这个森林里边，就更冷一些。哦，所以它更冷一些，它的那个冰的结冰的厚度也就会更厚一点。所以刚刚凿了70公分左右，天哪，我可以申请自己个人的吉尼斯世界纪录吗？啊，自己动手将冰眼凿出，乐趣果然是不一样。体贴细心的大哥们为了照顾寒风当中凛冽的我，还给我准备了帐篷，利用帐篷取暖。因为帐篷内部的气温相较室外要高很多，冰眼也不会快速的结冰。由于空间不大，所以我们采用短杆进行坐钓。我们聪明的东北人民，或者是喜欢冰钓的我们的朋友们，总会想到适合自己这个防寒抗冻的方法。比方说，你看，在这个帐篷里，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呐。首先有这个生火的这个炉子，一边烧着开水。你看现在大哥们呢，为了让我在这里安静的钓鱼，另外呢，他们自己也想选一个好的地方开始做钓。现在呢，基本上就在外面，现在在开车，有的在漂移，有的在寻找好的位置。然后我一个人在这里面玩。现在我钓了一会儿，我发现好像并没有什么咬口，因为这里确实太冷了。刚开始凿冰眼的时候问过这里的大哥嘛，就说这边的冰眼呢，是因为是山嘛，四面环山，所以这个冰眼有70公分长那么厚哈，所以现在鱼里面的鱼的活性非常低，我除了逗一逗他们以外，只有耐心的守候了。大哥们在山顶冰钓场的另一处正在搭帐篷，也准备坐钓，而像我这样的冰钓初学者，只能采用一手拿一支短杆钓一个冰眼，上下频频抖动来诱鱼咬钩。
由于冰面结冰，水下的鱼啊基本是不活动的。在前期的垂钓过程当中，一般鱼情的好坏在头几杆就能察觉到，一遇到鱼情不好的情况，那就得拿出自己的杀手锏来分析一下鱼情。这个是探鱼器，早两年前呢，我在哈尔滨冰钓的时候就有用过这个东西。这个东西啊，在冰钓而言，我觉得真的是一个神器，因为你不清楚水下的情况，所以如果拿到它的话，感觉更加有信心。我现在把它打开啊，看看我现在水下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情况。哇，变蓝了。好，我把我这个放下去。好，你看现在我的探鱼器呢，已经完全的沉到这个水底下了哈。它下面你看是一个这种有很多的这种小碎石的地方，好像很遗憾的是目前这个地方并没有什么鱼，所以我觉得根据这个情况，我要拿我的杆子稍微再逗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有一些好的收获。好，先放下探鱼器逗一下鱼。在冰钓的过程当中，由于湖面结冰，钓友们都喜欢在冰眼的正下方直接下饵做钓，所以冰钓的时候，大部分的钓友都会配备一个鱼探，用来观察所打冰眼下方水底平整碎石的结构是否适合做钓。由于我们做钓的钓位是新钓的钓点，冰下近2米的结构竟然一目了然，但眼前没鱼的状态确实让我非常的着急。哇，你看这说话的一会儿功夫，我烧的水已经开了。这个水烧开之后，你看它可以下水饺。摄像大哥，你吃吗？吃吗？哇，非常的温暖哈。这边呢我还钓着鱼，我从探鱼器里边看着水下的情况，什么都没耽误。